红烧肉炖宽粉儿，家人们啊，先来块的宽粉儿。哇，这太好吃了！哇，这宽粉太好吃了！太香了！猪头肉，家人们啊，吃个猪鼻子。太香了。哎呀，我管管。好吃不？好吃。妈，你放那么多辣根干啥？金针菇，家人们啊，看啊，声控的来了。真好吃。哇，香辣金针菇，太香了。生呛大虾，哇塞！虾脑，哇，入味了啊！生的啊，哇，太得劲了！哇，下线。哎呀，我宝贝，八爪鱼，
月牙骨，大棒脆，红肉。自己炖的大羊腿儿，我跟你说太香了，家人们，真的。这都烂不香。特别好吃。哇！好吃。狮子头，全肉，你们猜猜这是啥，家人们？看，哇塞！好吃的不要不要的。八爪鱼，好吃。有花，好不？这个肉好吃。大肚蹄儿，家人们，来个生呛蟹吧。哦，冰凉冰凉的，特
特别好吃。妈呀，冰牙！来，咱俩把腿儿吃了来。行，你俩吃腿儿，看。腿儿我俩吃。哎呀，我也吃腿儿。感谢。牛排家人们啊！哎呀，羊蹄子，家人们啊！王老还不能吃啊！太香了。